妈，你看他们家真的重视我，第一次见面就给我10100呢，10000块的见面礼。程健他妈刚把我送到路口就转过来了，还发了长长一段话夸我懂事。妈，这下你总该相信他家有多重视我了吧？重视你，小玉，我看你是被那点数字冲昏了头。妈，10000块钱对他们那种工薪家庭来说已经很有诚意了。有诚意，既然知道你要上门，为什么不提前准备好崭新的现金红包？哪怕去银行取个钱，也就500米的距离，为什么非要等你走了才发转账？程健说他妈忙忘了，怕现金弄丢了才转微信的，这不更安全吗？哼，安全那是方便反悔，转账记录在，你不收，这钱还是他们的；你收了，那是留了把柄。你男朋友董成健当时在旁边没帮你点收款吧？他不帮你点，是因为他在替他妈心疼这笔钱。不信咱们就打个赌。赌什么？你现在就点确认收款，我赌你点完不到1分钟，董成健的催命电话绝对会打进来。不可能，程健不是那种小气的人，收就收。接啊，看看你的真命天子想怎么关心你。小玉，那个你回家了吗？路上堵不堵？回了，微信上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哦，我这不是担心你吗？怕你第一次来我家拘束，路上想东想西的。董成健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们认识4年了，你有话直说，别在这儿磨磨唧唧的。那个，我妈刚才跟我说，她给你发的那个见面礼红包，你点收款了？怎么，我不该收吗？这不是阿姨给我的见面礼吗？不是，小玉，你千万别多想，我妈没别的意思，主要是我妈刚才念叨了一句，说钱好像到账了，我才顺口问你一声，毕竟那是她老人家的养老钱。董成健，我刚点了收款，还没1分钟你就打过来，你管这叫随便问问？你妈是守在后台盯着那个转账状态吧？小玉，你真的别想歪了，我妈也是怕转错人了。既然你已经收了，那我妈也放心了。是吗？那我收下这笔钱，我是做对了吗？他居然就这样挂了！妈，我快要气疯了！你看他发的是什么话？他没说关心我也就罢了，第一反应竟然是埋怨我没提前打招呼。这个董成文怎么变成这样子了？小玉，他一直就是这个样子，只是以前你给自己加了滤镜。
妈，我是不是真的很丢人？刚才他在电话里那个样子，我竟然还想着帮他解释。先吃饭，别跟肚子过不去。这不叫丢人，这叫看清。你现在心里不平衡，是因为你还觉得那1万块钱代表着他们家的重视，对吧？可那是真金白银的1万块啊！陈建条你是工薪户，他妈说那是万里挑一，诚意总该有一点吧？万里挑一，小月，咱们抛开感情，只谈逻辑。既然他们提前1周就知道你要去，那红包为什么不提前准备现金呢？对不对？阿姨说，她给忙忘记了，所以临时转的账。如果你下午给我的定位没错，他家楼下500米处就是一家银行，走过去也就5分钟。重视你这种人生大事能忙忘记，就算忘了，下楼取个钱的时间都没有，非要等你走出家门了才急急忙忙发个微信转账。可万一人家真的不方便，或者下楼的时候银行关门了呢？那为什么不是支付宝？为什么不是直接打卡？偏偏选微信转账？这有什么区别吗？不都是钱吗？区别大了。微信转账需要你手动点确认，他妈是在赌你一个小姑娘脸皮薄，当面不好自收，回头在手机上更不好意思点那个确认按钮。只要你不点，这钱过24小时就会原路退回。他们家既在儿子面前演了大放婆婆的戏，又在面子上给足了你万里挑一的虚荣，这1分钱没花。这算盘打得全市人都能听见。